大家好，我是曹峰。前几天去给一位客户修过一台冰箱啊，他那个是不能制冷，启动器坏了。更换了启动器之后，没几天又出现故障了，又是不制冷，而且跟以前同样的问题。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就是这台冰箱啊，客户说这个冰箱时不时会响一下，但是响一下之后啪一声响又没有声音了。跟以前同样的问题啊，就是压缩机启动不了，之后保护器跳掉了。这台冰箱客户是一直插着电啊，现在压缩机的温度非常的高，运气不好的话，这次有可能是压缩机坏了。第一次过来维修的时候是检查这个启动器坏了，我们再把这个启动器拆出来看一下。先用望远表测一下这个启动器的阻值，看正不正常。测量没有反应啊，这种情况有可能是因为这个冰箱一直插着电啊，所以这个启动器的温度比较高，所以阻值也比较大。我们把这个启动器拆开，取出里面的 PTC 电阻，降温之后再测一下这个阻值正不正常。这个 PTC 启动器也很好拆啊，外壳上面就是2个卡扣固定的。我们先用东西把这个卡扣撬开，就可以把这个外壳拆开了。这个启动器的芯片这么小的，这个启动器我买过来的时候就没有拆开看过啊，以前也只有坏的时候拆开看了一下，里面的芯片都是很大的，这一个这么小。这里我又找了一个新的启动器过来，这个启动器的价格都是相同的，但是我买的不是同一家店的。把这个启动器拆开看一下里面的芯片是怎么样的。这个启动器里面的芯片就比较正常啊，对比一下之前那个，虽然厚了一点，但明显是小了很多。这2个启动器的阻值都是一样的，都是15欧姆的。现在这个启动器已经降温了，我们再测一下它的阻值。用风鸣档测量没有反应，把望远表切换到20兆欧姆档位，我们再测一下，依然是，现在是有反应了，但是特别大，有2兆欧的阻值。这么大的阻值，流过的电流非常的小啊，显然是不能够启动压缩机的。所以是我之前换的这个启动器本身有问题，才导致这个压缩机又出现不能启动的故障。接下来我们再把这个新的启动器给它装上去测试一下。先给压缩机的供电线接一个前流表，看一下它的工作电流。接下来插上电源，现在是可以启动了。电流 0.5 安，名牌上标的是 0.45 安，因为之前一直插上电，压缩机特别的烫，所以电流也比较高。等这个压缩机温度降低了，电流就正常了。运气不好，买的配件不行，导致这台机器返工，白跑了一趟啊。